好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Noel， 然后今天要唱的歌是 Waltzing on Pink Clouds， 那这首歌是在我很灰的时候写的，对，就是那时候那一阵子真的很衰，然后是期中考，对，然后我的手机从四楼掉下去，然后我走在马路上，我有未经过的车子，然后那个地上的水也会喷到我身上，就是我的人生真的很灰。对，然后我很喜欢做一件事，就是当我压力大，我就喜欢就是看出窗外，然后看天空，然后就会看到云朵，就觉得它好软，就很想要就是在上面滚来滚去。就是很想要有小叮当那个喷在云上面，然后就可以在上面跳舞或野餐或滚来滚去。对，那这首歌是一个邀请，就是 an invitation to waltz with me， 就是跟我一起跳华尔兹。对，那就是这是在粉红色的云朵上跳华尔兹。
谢谢。